阴阳五行和人的五脏六腑有着什么关系？经脉和穴位又有着什么秘密？中医的望闻问切又正在能做的呢？北京中医药大学屈林敏教授将通过深入讲解《黄帝内经》，为您解决困惑。敬请收看岷江论坛推出的《黄帝内经养生智慧》第二部。欢迎大家观看名家论坛，今天我们要接着上次的内容讲扁鹊望齐侯之色的故事。那么在这个故事里边呢，将要涉及中医看病的几大问题，就是比如说望诊的问题，还有治疗手段的问题啊。那么这个故事呢，在《史记》里是怎么记述的呢？他就说齐国呢，有一天到了齐国，然后齐桓侯呢对他非常的客气，然后呢这个时候呢，可是没想到呢，这个扁鹊说出一句话来，让齐侯呢非常的不高兴。他就说什么呢？他说的君有疾在腠理，不治将身。所谓腠理，就是肌肤，腠理就是表层，人体的表层，说你不治疗的话恐怕会深入。然后桓侯很高兴说，寡人无疾，我没病。因为中国人啊，或者是全世界人，可能都有这个忌讳，就很讨厌别人说自己有病啊。就是尤其齐桓侯心想，我刚见你扁鹊，你就说我有病，而且在肌肤腠理上有病。然后呢，等到扁鹊出，桓侯谓左右曰，桓侯就对身边的人就说这个医生啊，真是就是医之好利也，欲以不积者为功。说医生啊，都贪图钱财，想把我这个没病的人治好了，从我这赚钱。咱们以后再说啊，这个桓侯的这种对医家的态度有没有问题啊？反正他就是很不高兴的意思。后五日，这样过了五天以后，扁鹊复见，扁鹊又来了，来了以后又说君有疾在血脉，不治恐深。说你现在的疾病已经到了血脉了，大家记住啊，第一层是肌肤腠理，然后到血脉了。说你如果再不治，身体还要深入，就是疾病还会深入。桓侯曰，寡人无疾。扁鹊出，桓侯不悦。扁鹊一出去，桓侯很不高兴。后五日，这样又过了五天，扁鹊复见曰，君有疾在肠胃间，不治将身。从经脉开始走到中焦肠胃之间了。说你如果再不治的话，恐怕就会更加的深入。桓侯这个时候呢，索性这个态度，上前两次还回答他，都说的是寡人无疾，这次呢连理他都不理他了，就不吱声。这样呢，扁鹊就只好出来了。桓侯呢更加的不高兴。这样又过了五天，五天以后，扁鹊又来见齐桓侯。这一次见面就非常的奇特啊，就是他远远的看见，就是望见桓侯而退走。扁鹊看见齐桓侯为什么要退走，仅仅是扁鹊的礼节之举吗？背后又有着什么缘由？这个是中国古代的朝廷礼仪啊，就是你不可以背对着君王走掉，那是极端不礼貌的，你一定要退着，面朝着君王退着走掉。那么这个走呢，在古代里还有另外一个意思，不是走，而是跑。走字的意思是人迈开大步跑。那么中国古代呢，代表走的意思，就是我们现在步行的意思是什么？一个是步，一个是行，这两个才是。那个步呢，就是我们的一脚那么长短，就是小步子，那么一点点走掉。但是呢，这个走呢，就是大家知道，就是看扁鹊这个时候就怎么样，远远的看见桓侯一眼以后，就是退着就跑掉了。这样呢，就让桓侯心里很疑惑。桓侯就派人赶快去追扁鹊，然后呢，扁鹊就说了一句话，就说：“鸡之居腠理也，汤胃之所急也。”说如果是在肌肤腠理这个层面，用热敷法就可以解决；如果是在血脉，说真实之所急也。如果你这个病到了血脉，到了经脉这个层面，就要靠真实，靠扎针。然后其在肠胃，等到了肠胃以后，酒劳之所急也，就是用酒劳。因为我们原先在《黄帝内经》第一集里曾经讲过药的问题，就是这个
药最初的药就是酒，最初的药就是酒啊。那么他就说，你这个病如果深入到身体里以后呢，就说可能呢用酒劳就可以解决。那么呢，其在骨髓，虽司命无奈之何。等你这个病到了骨髓以后，哪怕是司命之神，就是管理生命的这些神灵啊，都无奈之何，拿你没有办法了，你必死无疑。说的今在骨髓，说现在齐桓侯的病已经到了骨髓了。然后臣是以无情也，他齐桓侯再想请我给他看病，我都不看了。那么这样呢，后五日桓侯体病，这个时候最后又隔了五天，桓侯感觉身体不舒服了，感觉身体不舒服了以后，使人招扁鹊，就说的派人赶快去叫扁鹊来。扁鹊已逃去，扁鹊已经逃跑了。因为什么呀，这个已经在骨髓了，如果我再治不，我肯定治不好，治不好以后怎么办，那就是杀头，对不对？那我干嘛在这儿等你，我转身我跑呗。扁鹊已经跑掉了，这样呢桓侯遂死。这段故事呢，就是在讲扁鹊望齐侯之色。那么为什么所有的后世的所有一家都非常欣赏这一段呢？就是说这个实际上代表了中国传统医家一个很高的境界，就说的我只要通过看你一眼，我就能够解决你很多的病症，我就能解决，就能判断出你很多的问题。这个呢，你像张仲景就很欣赏这个，就是就很赞叹啊扁鹊的这个了不起的功力。其实在张仲景身上呢，也体现过这样一件事，就是张仲景曾经看到过，就是建安七子的有一个叫做王粲的人，他也见过这样一个人。他见这个王粲的时候，他就说，他说的您也是有病，您想不想吃药？王粲当年年轻啊，才华横溢啊，根本就不理张仲景，就说的我不吃，就说的或者是你给我开了吧。开了以后呢，给他药他也不吃，因为那个时候他感觉不到自己有病。然后呢，等了下次王粲再见到张仲景的时候，张仲景就说的您吃药了吗？王粲就说吃了，就骗他。然后呢，张仲景这时候就说了一句话，说我通过看你的脸我就知道你没吃，那你就等着，等到多少年以后，你的那个就是二十年以后，你的眉毛就会全部脱落，然后再过半年你就死掉。果真到了二十年以后，然后王粲的眉毛就开始刷刷掉，然后半年以后人就死了。这个其实呢，就是在中医里一直存在着这个，就是从望诊这个角度就能够判断人体的就很多的疾病的这么一个，就是有这么一个功用啊。那么就是通过扁鹊望齐侯之色这个故事，我们实际上在这一个故事里，我们会发现这里边涉及了两大问题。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一个问题就是望诊的问题，一共望了四个层面。哪四个层面呢？第一是肌肤腠理这个层面，第二是血脉这个层面，第三是肠胃这个层面，第四是骨髓的层面。这是一个望诊的问题。而且呢，第二个特点就是这里边的第二个问题，就是在这个扁鹊望齐侯之色这个故事里边涉及的第二问题，就是疾病的真正内涵以及治疗手段的问题。比如说疾病它可能会存在于四个层面，比如腠理层面，就是肌肤腠理层面，经脉、脏腑和膏肓，也就是骨髓这个层面。那么真正的治病怎么治呢？在这里扁鹊也提出了具体的方法。如果是在腠理，就用热敷的方法，就用热敷的方法。如果在经脉，就用什么呢？真实的方法。如果在脏腑，就用药。如果在膏肓，他就说不管了，病很深的情况下就不管了啊，这样。但实际上还是可以治的，是什么呢？就在中国古代的治疗手段上，其实分四个层面，叫真实汤火。火就是现在的一个很重要的方法，就是灸法。其实这个是自古有之的一个方法啊，这个下面我们就要挨着个的去讲。从扁鹊望齐侯之色的故事讲到中医里的望是十分重要，
那么中医的望闻问切又有哪些作用呢？中医的望闻问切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是中医的四诊，就是四种诊断方法。那么首先呢是望，在中医里它讲的是什么呢？有一句话非常有名，叫做望而知之谓之神。最高境界就是这里边呢，同时一般的来讲呢，其实从一个医家看病来讲，一般来讲这四个诊疗方法同时存在。比如说你这个人刚一进来，望你那个第一眼就很重要。其实不仅仅是疾病，包括性格，包括你的很多问题，就在一眼。如果一个好的医生就是望而知之，我能够知道你的，那就是很神的，就是是神明的，就是这个阶段，就是那么就说的通过一望就能够发现很多问题，这叫做什么呢？望而知之谓之神，叫闻而知之谓之圣。就说的如果这个闻，大家记住啊，闻可不是用鼻子去闻的意思，而是听，闻是听的意思，就是闻其声而言其情的意思。一会儿我们要讲，就是闻而知之谓之圣。如果我能够听病人的声音，他的发音，我就能诊断出他疾病之所在，这就是圣人。所谓圣，我们在《黄帝内经》第一讲开篇就已经讲了，圣是什么人？就是能听从本性的人。圣字的上面就是一个耳一个口，就代表听，听从。我一听你就能听出问题，我能够掌控你，这就是圣人。然后问而知之谓之公，我要问，通过问诊我知道那是工巧，那是很巧的一种人。然后呢就是切而知之谓之巧，那就是切脉实际上是最后要判断这个药。其实前三项已经把你这个基本病症都已经了解得很清楚了，切脉最终只是要知道药的剂量或者药量的问题，所以切而知之谓之巧啊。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挨着个的去说一下，就是望而知之谓之神的问题。那望诊是怎么样的呢？就是望五色以知其病。那么在中医的望诊里，先前我们已经讲了铃兰秘典论以及经脉篇里的一些东西啊，其实那里边涉及到很多的望诊的东西。比如说在望诊上我们要看啊，比如胃经的病，我们看哪部分呢？从脸上，胃经的病就从迎香这开始看，迎香还有鼻子，鼻子这一部分，还有额头，还有耳前这一部分，还有上冠和环唇以及发际这些地方有没有什么异象。如果比如说你这个鼻头红，那么或者鼻子上长疙瘩，这也都属于什么呢？就是胃火盛。而胃火盛是由于什么原因造成的？是因为胃寒，自然攻出胃火要破那个胃寒，所以这个时候会造成鼻头红啊，或者是我们原先也讲过痤疮，就是你的额头要是长很多疙瘩的话，也是胃火的一个表现。还有以及两边啊，包括环唇、嘴唇边的一些问题，也是跟胃经有关的，这也是望诊的内容。那么像小肠病，我们原先已经说过，像眼袋，比如下眼袋特别大，这都是小肠病的象。下眼袋大，还有蝴蝶斑啊，还有那个，这都是小肠病的象。但如果两个颧骨老是粉红的，那么这种病象呢，就是肺寒。像这种病啊，就是肺寒很重的一种病。那么呢，还有颜黑，这也是属于刚才所说的胃经的病啊，就是脸上沿着胃经长黑斑，那么都属于胃寒造成的。以及原先我们说的口歪啊，这些问题，嘴唇翻出来这些问题都是胃经病。还有眼睛发直，如果我看你一眼，看你这个眼睛发直不灵活，像这种人呢基本上是属于什么呢？心经的病。因为心经就是心脏那个心啊，心经所系的就是心经，它所系的是眼睛目系，就是眼睛如果不灵活是心脏出问题了，心经出问题了。那么这个是就是从望诊上能看出很多的问题啊。那么还有说目黄，眼珠子很黄，然后流泪，
这个呢都属于膀胱经气的问题，因为目内眦肿痛啊，这个眼角的内眼角的肿痛也是跟膀胱经有关的。这是望诊的一部分，就是寻经。还有呢就是望色，就是通过看脸色就能够发现很多的问题。比如说我们原先也都讲过，面如漆柴，只要说面如漆柴，就像那个脸色很锈，这种颜色脸色锈，就像那个柴火一样又干又锈，这种呢就是肾病啊，肾的病色。那么呢面有微尘，体无高泽，就是脸上特别不滋润，而且就像脸上蒙着一层土一样，这个呢是胆经的病，这是胆经的病。如果面沉脱色，就脸上特别苍白血虚，不能上容一面，这就是肝经的病。其实这就是说通过望诊我们会发现很多的问题啊，以及我们原先说过，比如说脸上突然哪一个部分出现红肿热痛，这些呢其实呢从望诊一个很高明的医生来讲，他都能望出很多东西，以及包括我们原先所讲过的人中，从人中的这个部位可以看出女性子宫的很多问题，因为这个是属于子庭嘛，跟生育有关的，所以呢这些都是能够看出很多问题，这是中医的望诊。中医认为许多病状都会在外部有所体现，因此望就十分的重要。那么闻和问又能对医生起到哪些帮助呢？那么第二点就是中医的闻诊。所谓闻诊就叫闻其声而言其情。那么我们原先在五脏与五声的对应上面就已经谈过，其实我们记住啊，我们每发出一个声音都代表着我们情感的表达，所以中国文化非常强调听话听音，就说我一定要知道他这句话背后要传达的意思，一定要从他的语调声音上去把握，这是很重要的。比如说我们经常举一个例子啊，就说的你看啊，就是在《红楼梦》里边，在林黛玉临死前书上只写了几个字啊，就是宝玉宝玉你好，就是说完这个点点点以后气绝身亡。这个观念看你怎么读啊，你说大家就可以去参，就是去想象啊，这个林黛玉临死之前读这句话的时候，那个是你好后边他到底要说的是什么，是你好狠心啊，还是你好糊涂啊，还是你好什么，是咬牙切齿的说的呢，还是怎么样说的，这个全是靠我们对那种文学的那种领悟啊去操，就你每个人你的心境到哪一步，你可能领悟的都是很不一样的。所以呢《红楼梦》里真的很有研究的是什么，就恰恰是他那个半句话，就是点点点，就你这个到底是你这个混蛋，还是你这个怎么怎么样，他实际上都是感情非常浓烈，但是同时又一下子憋住，就说他觉得作为一个大家闺秀是不可以这么讲的，可是他的感情又要表达出来，所以这是人性的一种啊，就说的你要能通过他的声音能够观察到很多的问题，所以我们经常说声音是表达情感的，声音是表达情感的，而情感又是从身体里发出来的，而所有的情又是从五脏六腑里发出来的，那么更进一步的讲，你如果是圣，你会听的话，听从本性，你会听的话，你是圣人的话，你就能够听出五脏六腑的哪一个脏器出现问题了，这是非常有趣的。比如说原先我们曾经说过，比如五声的问题，比如肝气虚就会出现一个象，就是狂呼乱喊，因为肝声是为呼的嘛，就经常呼，或者是被压抑的，就是那个我们原先说过就是疏解的那个象。现在像日本它有一些那个就专门发泄的地方啊，就是到那个地方你就冲着一个人拼命的扔标枪啊或者怎么样呢，到那个时候你喊的可能不一样，你肯定是啊
什么的，或者是说一些骂人的话。可是如果你还在办公室，你的上司就在你的旁边的办公室，你是绝对不敢喊的，你顶多就是嘘一口气而已，这是很不一样的。所以这就是肝气瘀滞的响，是你自己在疏解你。然后心声呢，就是笑，就是老呵呵笑个不停，那就是心神将散之象。然后脾呢，脾的正气呢就是唱歌啊、嘹亮啊什么的，但是邪气呢就是登高而歌。就是像精神症状的人，我们经常会发现有一些很有意思的精神症状的人，力大无穷啊，而且本领高强啊，那个墙不管多高，他蹭一下就能上去，然后就在上面发疯啊，真的就是登高而歌。肺声就是哭，哭声就老是哭哭啼啼的，或者是他的声音里老带着悲气。所以我们听每一个人的声音的时候，其实都能够听出很多的东西啊。然后肾呢就老哼哼唧唧，如果这女的老是哼哼唧唧哼哼唧唧跟你在一起，那就是肾不好，肯定的，就是说他这里边会有一些问题啊。所以呢，这个里边呢，就是通过日常的声音的判断，我们是可以判断出很多的。这是一个很高深的学问，就是非常有趣的，同时又很高深的学问。这个如果是一个好的医生，这个人一说话，就能够听出他哪个脏器有问题，就医生就能听出这个病人的脏器有问题啊，比如他是否肾虚啊，或者是肺有问题啊。那么在临床上呢，他有一些很有趣的判断的标准啊，在临床上，比如临床上像肺咳，光听一个人的咳嗽，肺咳如果是实证的话，就是砰砰而喘咳，就咳声特别响亮，这还是肺的那个毛病啊。气虚呢，如果肺气特别虚，实际上都已经肾虚了的话，叫做什么呀？少气不足以息，就是他咳嗽的时候就特弱，而且呢他那个气就下不去，他老在上面虚咳，一小声一小声的就那样的。而那种实证的就是咳咳咳的那种咳，所以呢大家又会，有的人就会认为咳咳咳的那种咳这多厉害啊，有人就觉得咳咳那种好像是轻，其实恰恰相反，砰砰而喘咳，咳声响亮，你还有劲儿咳，那个都没劲儿咳了，就是那个虚性的咳，咳咳咳的那反而更糟糕。所以呢，这也是中医里边通过声音来判断很多问题的一个表征啊。假如小肠病呢，就会出现，因为小肠病啊，它是循径向甲底鼻，所以呢，你像有那个有的人很磁性的声音，鼻音特重，说话特好听啊，特吸引人那种，有病，小肠有病，有鼻炎。说这是也是就说的，大家会听啊，一听哎，听这种声音啊，简直太好听了。所以他病则有求拗之症，就是他鼻炎有肺气上壅之象，就是囔囔的那种声音，但是很磁性啊那样。这里是名家论坛，曾仕强人性管理，韩秀云中国经济解读，朱鹤亭人生与养生，徐黎敏《黄帝内经》之养生智慧，张其成《周易管理》，光盘订购热线0531-8294-66778294-7788。然后呢，还有呢，就是像那个脾病呢，它就善意，老是这个象，就是老是有点嗝啊，往上打着，就是脾病啊，就是那样的。因为什么呢，它也是夹咽，所以那个也是沿着这个喉咙往上走的，所以它就是腹胀善意嘛，就是老是一下一下一下的往上嗝嗝的。然后呢，足阳明胃经是什么样的，就是老哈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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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欠也是一种声音，但是这是胃气虚的象，这是胃气虚，就是胃寒，然后呢它就需要舒展，这是胃气虚的象。所以呢，这个是声音啊，从声音啊，然后呢，你像肾经的咳，那就更加的厉害，叫咳嗽里边能唾里边加血液，就加那个血丝了，那是肾咳，就是唾里边加了肾咳，然后它是呵呵的喘咳，就有点哮喘那个意味。
就是肾不纳气，也出现了哮喘的意味，然后气不足则善恐，特害怕，老那么脸上带有惊恐之色。其实这也是望诊的内容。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在望诊的时候，一看这个人的脸，就知道他脸上带着什么，带着悲，还是带着苦，带着恐，还是带着喜，这是很不一样的啊。就是他的脸色实际上也是他内心的一反应。那么呢，还有呢，就是胆经的病，假如他要发出的声音是什么样的呢？就是老是唉声叹气的，唉声叹气。因为为什么他唉声叹气啊？因为他生发不起来，生发不起来，他就老想生发起来，所以他特别爱叹气。老是，如果你在生活当中看到那种人，老是，唉，你就看他这表情，你就知道，唉，生发不起来。他老是得垂下去，就是然后再起来，就使劲的想生发着这个相。这都是他的内在的一种表现，或者是喜欢出长气，就是另外一种，就是特别喜欢出长气的那种的，就是老拼命的想生发啊。像这种人呢，在现实生活当中呢，那怎么办呢？就是没事儿就多做做手臂运动，抻拉抻拉这个胆经啊。就是同时最关键的是要什么呢？就是要注意好自己的睡眠和饮食，让胆气能够按时的生发下起来。就是说一定要养好子时的觉，这对那个胆经的生发是很有效的。你像那个足厥阴，就肝经的，肝经要想听它那个声音，因为肝经它是什么呀？就额逆，就那种胸胀满，然后一声一声一声的打嗝啊那样的额逆之症。那么这些呢，都是通过声音闻诊，通过听他的声音，听他的说话的表达的情感，能知道他的现在目前他最强烈表现的那个脏器的病变到底是什么。这是中医的闻诊里边很重要的一部分。所以呢，这个是就是中医在闻诊方面也是非常有效果的。就是那个不像现在有人说，就是闻诊就是什么呢？现在很多有一些人认为闻诊就是闻味儿，闻味儿啊，就是到处去，就是看看你这个人身上有什么味儿没有。这个不是闻而问，闻而知之，谓之圣的一个真正的内涵。当然呢，闻味儿也有啊，就是其实呢，在我们原先讲过五声，其实还讲过五嗅，就是五种味道。就是五脏对应人体的时候还有五种味道的问题，比如说骚腥，就是这个臭腐锈的这些味道，腐味儿。比如说你这个人如果就是那个比如说是肾病的话，你身上可能带着一种腐气，就是一种味儿，就腐烂的那种东西，就是化不开的那种呕的那种味道。但这个呢并不是中医闻诊里的很重要的东西。中医闻诊里最重要的就是听声音，这是我们的核心。那么在这一段我们就讲了一个是望诊，一个是闻诊，下一段我们就要将讲就是问诊还有切脉。好，感谢大家观看名家论坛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通过扁鹊的两个故事，我们初步了解了中医的望闻问切。在下一讲中，屈黎敏教授将继续为大家讲解，敬请收看。